脖子也很细长，弯曲的时候可以成 S 型。当两只脚同时展翅的时候，可以形成一个漂亮的曲线。所以一日完成它们是二十秒。现在常见看到的是两种不同的火箭鸟。Are they running back? 我觉得 baby. 火箭鸟刚出生的时候，因为我们现在看到的红色，而且是白色，是因为它们每天要进食掉半斤左右的螺旋藻，而人工饲养的鸡蛋会有一些胡萝卜，这些食物就含有一种特殊的低红素，是它们的羽毛可以越变越红。火烈鸟还有一个非常可爱的名字，叫做老来俏。没人忘记火烈鸟就好像一片粉红色的海洋，但是火烈鸟还要张开它们的翅膀，祝福大家在以后的日子里红红火火。欣赏完火烈鸟优美的舞姿之后，接下来蔚蓝的万兽之尊还要陆续登场。非常有名的非洲狮，这只非洲狮呢，现在体型还非常的小，年纪呢也是非常的小，才六个月左右大。因为体型尚小，所以呢还要在驯兽师的带领下去训练他们一些串动跳跃的一些生存本领。狮子是属于一种包括动物。现在呢，小伙伴们也要陆续登场，看一下他们的体型还非常的小，这一只呢，它的年龄还更小一点，还接近4个月大。It's only 4 months old. 狮子是一种猫科动物，是陆地上唯一群居的猫科动物。别看它们现在体型尚小，等到它们成年之后，它们的体长可以达到2.5到3.2米，体重也可以达到400到500斤。而且成年之后呢，它们的尾巴甚至可以长达到1米。如果你看到成年的狮子当中，它们的脖子上面长着长长的鬃毛，就说明它是一只雄性的非洲狮，而雌性的非洲狮呢是没有长长的鬃毛的。啊，看够了我们未来的万兽之尊，那么我们陆地上身高最高的动物朋友还要出来和我们见面。Giraffe。在陆地上身高最高的动物朋友，有没有猜到是哪一位呢？哇，长颈鹿是吧？哎，身高就是有优势。现在呢，我们已经看到长颈鹿迈着它优美的步伐来到了现场。仔细观察一下，它走路的时候还是同手同脚的。虽然呢是同手同脚，但是长颈鹿来却是相当的优美。所以长颈鹿也是公认的草原模特。长颈鹿它的身高非常的高，在这里要考验一下大家了。大家知不知道它的身高最高可以达到几米呢？4米、5米还是6米？6米是吗？啊，大家呢对长颈鹿的知识了解呢也是非常的多。可以看到长颈鹿它有着长长的美腿、修长的脖颈和长长的睫毛。它还有一个地方是非常长的，就是它的舌头。它的舌头可以长达到50厘米，这样呢就有利于它们去舔食树上的一些树枝和树叶。长颈鹿呢，它的身高非常的高，它的视力也是非常的好，可以看到几公里以外的视野，是名副其实的千里眼。长颈鹿也是身边食草动物很好的哨兵。So pack leaders。长颈鹿现在出来和我们见面这么久之后，有没有发现它一点声音都没有发出？在现场的朋友们，大家心目中会不会有这样一个疑问？我们的长颈鹿是不是没有声带，发不出任何的声音？其实长
吉诺是有声带的，是因为它的身体结构比较特殊，它的脖子非常的长，这就使嘴巴和花生所需要的腹部可移动的非常的远，这就使它发声非常的困难。在野外，长颈鹿只有遇到紧急情况下才会发出一点声音。而且呢，长颈鹿还有一个缺点，就是它是天生的高血压。它的血压是我们正常人的3倍。如果长颈鹿低头超过5分钟，就有脑出血的生命危险了。所以呢，长颈鹿来到现场，它现在喜欢吃的食物呢是手里面拿的榕树叶。此外呢，它们喜欢的食物还有一些桑树叶，而在人工饲养条件下就会更好一点。有时候也会给它投一些胡萝卜。胡萝卜它的营养价值也是非常的高。来，今天呢，长颈鹿来到现场了，可以看一下它是。